几度啊？要把你那个开车的，比如说会很闷，然后就我也改一点。被谁困在这城市路台，是你的倔强还是时代？原来人生不止黑白，眼泪潮在不肯。好了，上去吧。好的。哇！长沙难得下这么大雪。那个黑的车也白花花的。是的。穿过人海，那个车，那个盖住的车，还有个黑色的。这两只看到雪了。哦，好大的雪。你看是个体温，凉不凉？看你爸爸又去看雪了，你去看吧。宝宝，一会儿你看好了，妈妈也带你去看雪，好不好？我有个白花花的。是的。凉不凉？好凉啊！这个姐姐真优秀。放在手上就融化了，是不是？你看又咳嗽了。你看到时间了，看一下。真乖，真棒。这个贴多长时间？小心啊，地可滑了呢。来，妈妈牵手来，妈妈牵手。这个黑色的，你还要摸一摸呀？凉不凉？你做好了啊。好美啊！出来喽！来啦！哇，下雪了，下雪了，下雪了！你在干嘛？好不好玩？好凉的啊，好凉的！哇，太好玩了吧！别蹦了，别蹦了！开心的。这个小家伙，哎呀，你还打雪仗呀？爸，他们三个在打雪仗。好好写作业啊！先吃这个药吧，自己端着喝，2个手。真棒，好甜是不是？然后这个药呀有一点苦啊，这个药。然后你就使劲喝吧，吭嚓吭嚓的，对，真棒。咱们在家里休息几天啊，但是你一定要乖乖的吃药，转一下。真棒，真棒！真棒！摸一下烫不烫？赶紧把它吐了啊！喝完了吗？好，真棒，玩吧。上楼梯呀！如果太热了，一定要告诉我啊。你们写作业吧。姐姐写作业，妹妹在一边玩，妈妈去做饭了，好不好？菜呀，有豆腐，好豆腐吧？什么豆腐？中午能做一个牛杂，你说什
愿你母子之中花开不败，抚摸过的春风会再回来。然后下午就可以开学了，是不是？看外边是不是还在下雪啊？生命里淌过的河床掩埋，愿你少年之心先烈不改，拥有赢得挚爱不好想出去玩啊！怎么样啊？你喜欢吃豆腐还有外菜？你喜欢吃豆腐，但是你现在不吃了。被这世界温柔以待，这世间带走错怪与介怀。一个喜欢吃豆腐，一个喜欢吃米饭，旁边有外婆菜我喜欢吃。抚摸过的春风会再回来，愿你被这世界温柔以待，生命里淌过的河床快吃完了吗，宝贝？真棒！愿你少年之心先烈不改，又一大口。拥有赢得挚爱不惧未来。哇，好干净哎，真棒！一会儿就好了，是不是？炒粉汁太香了。我下午好想出去玩，但是太冷了。那是不是晚上？晚上我们来。咱们今天的任务是喝水，听到没？做了好多热水啊，一会儿就喝水啊，好不好？好。被谁困在这几尺流彩？是你的倔强，还是时代？原来人生。